不到15万，中型 SUV 啊就整上 2.0T 了，不到18万连四驱都安上了。这个就是车圈著名的公贼，车迷口中的卷王。但是还有一句话叫路遥才能知马力，所以今天啊我们就来聊一聊这台我们长测了十天的星途遥光。不少高端品牌这个副班长就是副旗舰的位置上啊都采用了一个溜背的造型，比如说啊宝马的 X6 啊，奥迪的 A7 啊，蔚来的 EC6， 领克的08，这些车主打的就是一个销量无所谓，帅就够了。这台星途遥光啊刚上市的时候我们也一直在关注，像隐藏的门把、大尺寸的轮毂，还有这个小溜背的颜值深得我心。关键是什么呢，我这开了十多天，每次去加油站都有人问东问西的，可以说是大大的满足了我小小的胸襟。说面子，咱再来说说里子。这台车呢，目之所及，用料还真是挺豪横的。首先，前面两排呢都是用的双层夹胶玻璃，而且呢，车的侧面有很厚的双层隔音胶条，遮光板都是采用了一个双层的遮光板。后边呢几个座椅都是腾空级的头枕，都是可以调节角度的。最重要的是这个座椅，它呢用了头层纳帕真皮，甭管是缝线还是纹理，还有这个座椅的填充，其实都不逊于这些豪华的品牌。对于年轻人而言啊，它有很多这个新能源车上才有的设计，但是对于老司机而言，实体按键它又保留了下来。女生可能会很喜欢它这个收纳空间，还有带脚托和腿托的这个女王副驾，但是对于男司机而言啊，这个独立的头枕音箱可以保证你不丢失任何的导航信息，而且这还有一个非常隐秘的一个私房钱储纳空间，真是能给你的它都给你了。从设计上呢，这个星途遥光是有一点设计过度的嫌疑的，比如说在门板上有两种的开启方式，机械的和电子的都有，但是真正使用起来每种开启方式其实都挺方便的，并没有因为它有更多的选择而对使用造成困扰。从这一点就能看出来啊，这个级别的 SUV 为了增加一点卖点，为了让车好卖点，到底有多卷。说到车机啊，确实它这屏幕尺寸不怎么占优势，但是呢分辨率还有 UI 设计还有这个屏幕的反应速度还挺有好感的。而且呢它的车载语音是支持一个无关键词唤醒，关键时候使用起来还是挺方便的。最好用的就是什么呢，它是支持手机投屏设置的，在国产车里边确实比较少见，而且它在投屏的时候能够直接双指下滑呼出这个快捷菜单，快捷菜单里边有一些关键的应用和设置，使用起来非常的方便，基本上没有什么学习成本。2.0T 加四驱这个级别的中型 SUV 其实还是有不少选择的，但是如果加上20万这个限定条件，对手就少很多了。星途遥光呢还在这基础上加入了 CVT 悬架这么一个卖点，所以整体看起来给人感觉性价比爆棚的一个状态。但是这台车开起来怎么样呢，我跟大家说啊，这台车我到手已经有10000多公里了，然后我开也开了1000多公里，其实还是有一点小心得的。首先呢就是这台车目前已经是有一个一年车的状态，开起来其实新车那种整体感还是有一些的，并不松散，所以说呢它的这个耐久性我觉得还可以吧。从目前感官上来说，最重点的就是它开起来怎么样。这台车外形看起来哎挺运动的，数据上也炸裂，但是真正开起来是那种很家用很舒适的那种感觉。即便是我把驾驶模式调整成运动的状态之后，它的逻辑呢可能是转速会更高，然后换挡的敏感度会下降一点，会换挡会更晚，但是也仅仅是让自己这个车加速起来更敏感。油门的调教风格呢还是这种四平八稳，然后加速很顺畅那种感觉。当然了并不是说这台车的速度很慢，或者说它加速不给力，因为整体的排量在这里摆着呢，它的中后段给人非常有底气那种感觉，就像旁边有一个车，我想超不想超完全在于我的心情，不是在于这个车行不行。一脚油门下去，这个车是那种很平顺给人很有信心的那种前进的感觉。还有很多人特别感兴趣 CDC 悬架具体的表现如何，从我这个层面来说呢，这个 CDC 悬架对于一个中型 SUV 尤其是一个悬挂比较长的中型 SUV 呢，它
它主要的作用在于控制前后俯仰的一个角度，就是说我开起来绝对没有那种开大船的感觉了，哪怕我开的是比较激进，一脚猛刹在这里呢，它会控制这个车的俯仰高度，会让整体的这个逻辑更偏向于让乘客更舒服一些。作用到其他驾驶模式上，它会进行一个联动的，比如说我是一个运动模式，它会更紧绷一点，更敏感的控制这个车辆过弯的时候这个侧倾。如果呢我是越野模式的时候，它把行程稍微放长一点点，走平板路走颠簸路的那个状态呢会更抑制的明显一点。整体的逻辑还是跟那个驾驶模式是一样的，它都是为了乘客的舒适性在服务的。四驱呢也是我们关注的重点。首先啊，这台车的四驱本身是一个强调公路属性的，就是应对于湿滑路面的这么一个四驱，但是呢它是有越野模式存在的，所以我们找了一些泥泞路啊、非铺装路面这些地方来试了一下，其实啊还可以，走一些小的交叉轴，包括一些涉水路段的时候，虽然有一些轮胎如果是瞬时失去抓地力的话，它会很快就把扭矩给到，然后帮助这个车辆进行一个脱困。整体给我的感觉，包括 CEC 悬架在内，对于越野的舒适性控制的是很到位的。但是有一点啊，就是它这个车本身它是一个偏运动外形的一个 SUV， 外观的包围呢会限制它越野的这个接近角和离去角，所以说遇到一些比较野性危险度比较大的一些路面的时候，建议大家还要注意，尤其是那个挑战性比较高的坡道的时候，大家还要看着点，小心啊，爆装备。最后呢跟大家聊聊这台车的油耗。这台车呢我加了两箱油，第一箱油呢在北京加的是无醇的汽油，应该是500多块钱，然后呢这箱油我跑的里程还是挺多的，大概跑了700多公里，那箱油跑完的时候表显油耗大概是8.3-8.5这个区间里，跑的高速稍微多一点。第二箱油呢是在河北加的，加的是乙醇汽油，里面有10%的乙醇，所以续航里程会稍短，应该也就是在600出点小头，所以现在我两箱油叠加呢1200公里出去一点。后一箱油呢因为跑在这个非铺装路面会多一点，然后我们拍摄的时候静态开空调会多，所以表显会更多一点，但实际上我们算的话真实油耗呢大概是在9.3左右。这个数据我觉得对于一个 20T 四驱加上中型 SUV 这么一个尺寸而言其实还是可以接受的，所以说呢我觉得这方面还是挺贴心的。